醒了？我能不醒吗？小小年纪怎么发出那么大的鼾声啊？哎呀，我这睡得不挺熟的吗？姐夫。姐夫？我是谁？我在哪？我在干嘛？姐夫，我是小青啊。小青？你是小青？那这里是？这是你开的保安堂呀，保安堂呀。我是谁？我在哪？我在干嘛？那我就是保安了。这么说好像也没错，但不对，肯定是仙草药效太强，姐夫失忆了。姐姐，姐夫失忆了，你快来啊！姐夫都失忆了，不光失忆了，这一宿还老了许多呢。我知道了，我一唱我们俩的定情之曲，你一定能想起我是谁。哈哈哈哈，夫人请稍等，喝了这个再哈也不迟啊。姐姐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就是用黑芝麻、燕麦、黑豆精心调制的黑黑亲脂饮品，科学配比而成，亲脂亲体又好喝。找我做这个广告，你们真是有眼光。姐姐，这个喝了有什么好处呀？哎，喝了好处可就太多了。我和你每天这保安堂里忙里忙外的，早餐晚餐我们又胡吃海塞的，吃这个营养健康又好喝。嘿嘿，清脂又好喝。怎么样，官人想起来什么了吗？并没有。还是没有？完蛋了，那只能用终极疗法了。是什么？还是音乐疗法。有缘千里来相会，请告诉我你是谁。那十年修得同船渡，为什么我会在这里睡？若是前那年那又造化，碰到我就算你倒霉。若是前那年那又造化，我现在就去把家回。这就是你的家呀，你还想去哪儿？你说你姐夫是不是已经想起来了，不想承认而已？可能想逃家，是不想面对。啊，应该不是。这样，我告诉他那个好消息不就完了吗？好。我怎么又回来了？官人，为了让你想起我是谁，我打算告诉你一个秘密。既然是秘密，就请你保守住。官人，我怀了我们的孩子，这不是好消息吗？怎么放这个音乐？快摸摸我们的孩子。这么大了？这是胃。这是。这真的是我们的孩子吗？是呀。既然已经到了月份，为什么不生下来？啊，官人说什么呢？这孩子我刚发现怀了十天。十天？对。那生下来不就得300来斤？那不随我吗？官人，你想起来了吗？我好像有点印象了。有点印象了。我好像记得我们给孩子起过名字。对对对对对，叫什么来着？叫什么来着？哦哦哦哦，叫许世林。人之初性本善，
性相近，习相远。白素贞产下许世林后，被法海关押在雷峰塔底。多年后，许世林得知自己的身世，前去寻找父亲，想要救出母亲。娘，孩儿和爹见面，希望他老人家能和孩儿回家，也希望您早日出塔，我们一家团圆。世林，世林，世林。状元，想请您跟我一起回去。我不能跟你回去。为什么？不是说好我中了状元咱们就一家团聚的吗？我有苦衷。你每一次都这么说，你知道我有多难过吗？我需要你的时候你在哪儿？娘需要你的时候你又在哪儿？世林，你的孝心我自然自当。爹，你知不知道我有多难过？一个从小没爹没娘的人，功成名就能怎样？我现在考中了状元又能怎样？世林，这也许是上天对我们的考验吧。都20年了，您就没有想过娘吗？没有想过我们一家团圆的样子吗？我红尘一场满天的尘埃，寂寞我的爱，隔着一生看你的样子，隔着一生给你眼神，我和你，梦还在纠缠。你若是不想念娘，你为何还带着当初那把伞？你想没想过，娘一个人在雷峰塔里，每天难不难过，伤不伤心？人非草木，孰能无情？我又怎么会不想呢？重重。
爹，既然您还想念娘，那我们就一起救她出来好吗？诗琳，没有上天的旨意，擅闯雷峰塔只有死路一条。不，我听人说过，只要把西湖的水抽干，雷峰塔就能倒了。我要去抽干西湖水，我要救出我娘。可是光凭你和我的力量，又怎能把西湖的水给挖干呢？我不管，我要去试一试。诗琳，诗琳，站住！诗琳，哇！诗琳。小青，青姨，诗琳，你是要把西湖的水挖干？我要把西湖水挖干，我要救出我娘。青姨知道你很孝顺，你是尽了孝道，但是西湖旁边的老百姓，他们怎么样生活呀？你知道当年姐姐是怎么样被关进雷峰塔的？法海法力高强，就是他请了娘。正好相反，诗琳，当年并不是法海把姐姐关进雷峰塔的，是姐姐她自己把自己关在雷峰塔里面。我娘为什么会自己走进雷峰塔？那是因为我跟姐姐施法水漫金山，伤害了很多无辜的生灵。我们想来也知道自己罪孽深重，我们甘愿受罚。诗琳，如果你现在把西湖的水挖干，断了西湖的水脉，那我们就是罪上加罪，以后我们能再见到姐姐的机会更渺茫了。那青姨，我什么时候才能再见到娘？青姨也不知道。爹，我什么时候才能再见到娘？我也不知道。也许是一百年，也许是一千年。好，那我们就等他个一百年一千年。观世音菩萨，求你大慈大悲，快快放我娘出塔。今拜作念你一片至诚至孝之心，特来解其禁欲，摄其出塔。谢谢观世音菩萨，谢谢观世音菩萨。
等了千年，感动了天地，我才能够回到你们的年间，让我们一家团聚。娘子，只要能够再见到你，哪怕是一千年，十个一千年，我也愿意等。官人，千年等一回，等一回呀，千年等一回，我无悔呀，千年等一回，等一回呀，千年。